今天我们要做一个 2X 电池，我们看一下这款的阿威兹的 U3，看一下啊，启动，看一下它有焊接方式、预热、间隙、档位、自动、预热4毫秒，间隙我们调个3毫秒吧。档位6档，触发时间0.9秒，就是差不多1秒钟，点焊1次，操作还是可以的啊，操作挺方便的。电池是满电啊。现在我们呢测试一下，我们拿了一些镍片啊，0.1左右的镍片，现在我们测试一下。焊接还可以的啊，看一下。还挺结实的。现在呢，焊我们的正负极，看一下，这个是点焊的效果。现在我们把保护板接上去啊，把保护板接上去，一样是用点焊啊，这个就有点难了。这个点焊上去啊，等一下就把剩下的线连一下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到时候套上热缩管就行了。我们现在看一下它的电压是多少，正常情况下应该是7伏多啊，7.7伏。那我们这个就可以了。现在接上2根线啊，两根输出线，2根充电线。现在我们给它包上热缩管，看热缩管有点大啊，没办法，没有匹配的热缩管。这个7.4伏，2.5安时，电池就完成了。好，我们今天测试的这个做了一个7.4伏的一个电池，效果就这样了。这款点焊机平时做一下小电池还是可以的啊，如果做多的话，它这个可能是力气不是很足，但是呢，做一些小电池是绰绰有余的。好了，我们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。